如果孩子是花苗，那哺育母乳的母亲就是滋养花苗的土地。光有土地还不够，还需要更多守护支持的园丁，才能让爱开出花朵。陪伴着花苗，你我都是幸福园丁。用爱心与行动一起支持母乳哺育，哺育母乳，用爱坚持，爱它就给它最好的。